你的爱犬咳嗽比较明显，一激动的时候咳嗽更加严重。今年是多了8岁了，做过心脏方面的检查吗？拍过片子，人家说心脏没什么影响，就是因为他之前类似于像肺炎的后遗症嘛，我也不清楚。就是说，过去历史上曾经有过肺炎的经历，现在的话呢，可能有一些这个钙化的，或者是有一些结缔组织的这个老化现象啊，这种可能性。要是从中医的角度来看呢，就是说有点肺气不宣，呼吸不畅，气急上逆。那么他一旦激动起来以后呢，他的气也就上冲，出现咳嗽，反复咳嗽，咳的时间长了以后，让这个地方的皮下还有什么出现一个气囊。这种情况的话呢，就是由于咳嗽的气体冲出来的，有这么几个大症状表明它是呼吸道问题。第一个鼻涕，第二个咳嗽，再一个呼吸室发生变化，就是呼吸困难，或者是说是吸气困难，表现为喘、呼吸都不利索。除了以外，就是咳嗽有痰，这些呢都表明它是呼吸道的问题。我大家在外面逛的时候，他基本每一次出去前半个小时会有喘咳，稍微激动一点的时候就很明显。对对对，病的时间长了呢，这个局部的气管呢就会出现肥厚啊、结节啊这些现象。对，我们拍那个片子也显示说是他的呼吸道有变粗吧？对，气管这个黏膜下水肿，或者是软组织、那个纤维组织肥厚增生，这样一来的话呢，造成了它的敏感，然后一有不合适的地方，冷热、烟雾、香臭都会使它咳嗽。他喜欢往床底下钻，所以我们就买了一个扫地机器人，把床底下的卫生搞好，确实能缓解了一下。但是我发现这个咳嗽，它就变成很有规律的东西了，它就没办法说吃药去改变它。包括吃中药在内，可能都有比较大的难度，就是一种慢性的支气管炎。还有一个年龄要老一点的话的老年性慢性支气管炎也是个难题。你这个小狗目前8岁并不算老，但是呢，它也很快步入老年了。那么一个病的话呢，有个陈旧性疾病，或者是过去有某些疾病对肺部的伤害，形成了一种慢性的这种留置的症状。目前它的这个病状只能是缓解，没办法根除吧。完全治好难度有，作为动物来讲，它好像比人要稍微好一点，因为人呢与情绪有关，动物呢这病就是个病，它没有说因为怎么样。像我们人的话呢，要劳动，要吃饭，要出汗，要脱衣服穿衣服。小狗的话呢，在这方面上呢没有那么复杂。还有一个就是你这个宠物呢，它这个长嘴巴，鼻子比较长，像这一类的情况，相对的来讲，对呼吸道的保护应该更好一点。你像那个鼻子很短的狗，那呼吸道的病就更多，什么八哥斗牛京巴是吧？像这种慢性的情况我只能是这么讲，对这个病的分析应该说不会差得太远。第二个就是这个处方的用药的话呢，也应该相对比较稳定。为什么呢？这些病都是常见的，就是吃上个一段时间看看，好吧？像他这种情况，日常我要注意些什么呢？根据他的情况看呢，第一个，平时呢不要太劳累，平时要给他洗个澡干什么的，不要受凉，就是尽量减少，或者是洗完之后及时给它烘干。一定要给它烘干。那么食物方面的话呢，哪些不能吃呢？鱼、骨头、各种坚果、各种烤制的肉干、食品或者冻干都不许吃。现在这个年龄它已经不适合再啃骨头了。你自己做饭也是很好的，像有肉丁、土豆丁、胡萝卜丁，加上肉类哪一种都行，做上了一种像卤一样的肉汤，泡上米饭，泡上面条，不就是很好的饭吗？每天给它多喝一点酸牛奶，胜过益生菌。习惯了以后，一天喝个2茶杯不成问题，当然分开喝。了解。